一花一世界，一叶一如来。欢迎收看佛禅。正文开始之前，麻烦大家点点订阅和小铃铛。佛禅定会把更优质的内容分享给大家，点赞是对我们最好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，人这一辈子想开了也就那么回事，大千世界人海茫茫，无论遇见谁都是命中该出现的人，无论你经历过什么都躲不掉绕不开，无论你走到哪里都是应该走的路，也是注定要抵达的远方。佛说想开看开放开，人这一辈子几十年而已，想开了也就那么回事，想不开痛苦的是自己，就是把自己折磨成人不人鬼不鬼，别人也不会同情你，只是看你的笑话，仅此而已。世上没有想不通的事情，只有看不透的心。不如心胸豁达，包容万物，做真实的自己，哪怕我行我素也是快乐。命运，命里有一尺，难求一丈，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。一个人什么样子的命运，冥冥之中都有老天爷的安排。聪明的人不是处处与命运作对，而是顺着命运的方向坚持努力，把命运推向新的高度，这样的人才是真正好命。那些愚昧的人总是埋怨命运，埋怨人生很苦，其实是放大了痛苦，忘记了幸福。心态好，一切都好。穷人有穷人的快乐，富人有富人的烦恼，想开了烦恼也是云淡风轻，想不开做啥都是一脸苦相。寿命，有的人活着他已经死了，有的人死了他还活着。臧克家在《有的人》中写道，有的人活着他已经死了，有的人死了他还活着。不要过分担心人的寿命，而是多行善积福，把自己的精神推向高处。精神崇高的人，对别人有贡献的人，世代相传，千百年后还是别人心中的好人。那些自私自利的人才是遗臭万年，活着也没意义。还要明白，一个人心中有善良，有奋斗的精神，对什么都看淡，是会长寿的。长寿的人都有一个秘密，心态好。金钱生不带来死不带走，钱多钱少健康最好，钱财都是身外之物，只要饿不死，来日总会有机会翻身。别人吃肉我吃萝卜咸菜没关系，一息尚存需努力，日后自己也会衣食无忧，吃饱穿暖就是幸福，别不知足。要懂得腰缠万贯是梦想也是欲望，一个人钱财的欲望多了，心灵的幸福就少了。钱财真的多了，欲望不会缩小，而是继续放大。人心不足蛇吞象，何苦呢？健康才是最大的财富，别太拼命弄丢了健康。再多的钱都是为别人花，你只是把钱过了一次手。地位，高处不胜寒，做个平民百姓也无妨。一个人位高权重，往往担心受怕，站得高不为群众做主，也是要狠狠摔下了。一个人平头百姓一个，心善行善也处处受人尊重。别说你现在多少人巴结你，别人不是敬佩你，而是因为有求于你，是仰慕你的位置。等你退休了失去了位置，依旧是平头百姓一个，一生到头没有什么好炫耀。当官不为民做主，不如回家种红薯。谁也别欺负谁，人人平等，平易近人最好。如果你一定要高高在上，那是践踏自己，最后留下臭名声。婚姻，和谁结婚都感觉不幸福，都感觉找错了人。微称里写道，婚姻是爱情的坟墓，一个人的爱情总有一天会变淡，过得平静如水才是真正的生活。浪漫是婚姻的点缀，不是婚姻的常态。吵不分闹不离，吵吵闹闹也要过一辈子，最后都变成了幸福的老伴。婚姻里你让我一尺，我敬你一丈，你忍一忍我让一让，哪有过不去的坎儿？每个人都有闪光点，也有灰暗的一面，关键你看哪一面。夫妻一条心，处处捡黄金。家庭，家家都有一本难念的经，自己家的经最难念。俗话说外来的和尚好念经，家庭也是一样，总是觉得别人的家庭幸福，自己的家庭难受。其实人与人交往时间长了都有矛盾，七大姑八大姨九大爷都不好相处。
和谐的家庭不是没有矛盾，而是家丑不外扬，都是内部消化。谁家没有一个长长短短的故事，只是心宽了，包容了，也就无所谓了。朋友，君子之交淡如水，别人帮你是情分，不帮是本分。人与人别奢望得到太多，别人没有和你一样的经历，不会真正懂你，也不会给你最好的安慰。朋友之间保持良好关系，别轻易开口借钱，否则多半会寒心。你奢望别人帮助你，但别人也有难处，也许比你更苦。真心的朋友平平淡淡，常常问候，偶尔小聚也就很好了。人与人走得太近是灾难，人与人希望太高是悲哀。保持不远不近的距离，淡淡相处，平常相待。父母永远是你最牵挂的人，打断骨头连着筋，世上最关心你的人，最无私爱你的人，唯有父母。我们都是母亲身上掉下来的一块肉，血管里都流淌着父亲的血，打断骨头连着筋。不管你对父母什么态度，都要学会孝顺，百善孝为先。即便有的父母一辈子都没有出息，穷苦人家，但你别嫌弃，父母的爱在心中，父母的家门永远为你敞开，是你最温暖的港湾。孩子，儿孙自有儿孙福，一代管好一代，独立自在。有人说，孩子就是向你来要债的，你一辈子给他们多少都觉得不够。但是你要知道，儿孙自有儿孙福，你无法代替他们成长。不管你多么爱孩子，也有一天你会先走一步，留下孩子孤独面对世界。你要提前准备，让孩子独立，学会谋生，才是硬道理。自己最苦最累的人，没有人懂得的人，是不是常常会有这样的感觉？很苦很累，但是没有人懂得自己。你越是要别人懂你，越是感觉很苦，越是找不到这样的人。其实别人没有和你一样的经历，是不会懂你的。你应该学会自我安慰，不求别人怎么待你好，做一个内心豁达的人，让自己的世界变得宽广，可以容下人生的苦难，也可以把那些不愉快的都包容起来，这样心宽了，会感觉更加自由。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。人这一辈子别为难自己，想不通的事情就不想了，看不透的人心就别看了，放不下的事情强迫自己放下。执着是一种勇气，放弃是一种智慧，顺其自然是一种心态。想开看开放开，人生过得逍遥自在。我们曾经以为人生就是不断拼搏，金钱越多越幸福，地位越高越好，还有甜情蜜意的真爱，好车好房。当我们到了一定的年纪，就慢慢发现，人活到极致是崇尚简单，享受宁静。社会太浮躁，城市里的生活太闹腾，气氛似乎有些压抑，让人莫名其妙感觉喘不过来气。宋代哲学家陆九渊说，收拾精神，自作主宰。一个人是不是过得幸福，其实取决于对外界的态度。很多人感觉不幸福，不是拥有的东西不多，而是心中的欲望太强，还总是与人攀比，总是心里不平衡。人活到极致，一定是简单和安静。简单就是幸福，安静就是享受。当一个人可以听到心跳的声音的时候，什么都不想，什么都不看，什么都不在乎，一切都回归到自然状态，幸福的感觉一定会扑面而来，如一缕春风，暖暖的，柔柔的，丝滑的，让人流连其中，不愿走出来。一颗不安静的心就像一辆空马车，很远就听到了声音，但里面空空如也。贴近生活的说法就是，你天天抱怨社会，埋怨别人，其实你是一个没有本事的，却在抱怨世上没伯乐。你想遇到人生的贵人，起码你自己要先成为千里马。真正的生活状态，心无旁骛，做强自己，不被别人的思想左右自己，内心是安静的，却不缺少快乐。就像苏轼所言，人间有味是新欢。所以说，人活到极致，一定是简单和安静。一个人越简单越幸福，越安静越享受。万物之始，大道至简，生活从来不缺少美，而是缺少发现的眼睛，还缺少享受美的心情。
极致的生活里忘记了所有的烦恼，淡泊名利，安静的时候可以听到心的声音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感谢您的聆听，期待您的留言和分享。佛禅每天为您推送新文章，希望您每天都有新感悟，在这里你永远不会孤单。